风之谷交易平台风界等着你的加入，那里面有 DC 群，有 LINE 群，非常多的这个交易管道，我把它放在置顶留言还有资讯栏，点击立即加入。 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神秘，今天要来跟各位观众讨论一下 S 改跟六转之后的炼狱巫师到底发展会怎么样，就跟大家大概简单聊一下。如果是喜欢炼狱巫师的朋友呢，那这集是绝对不能错过。那我之前曾经有发过，就是炼狱巫师曾经有被改过很强，然后被誉为是这个最强法师，可是之后又被改烂的一系列的成长但又掉下来的影片。那一支影片呢，记载到 Ignatian 的改版版本，就是他被改烂的版本。那这一次的版本是这个救世主 Savior 改版。那这一次救世主改版本到底又改了些什么呢？我们马上看一下这个英奈的影片。好，那现在看三重之宝，这应该没有用。然后再来看一下第二个死神加强，感觉不错。然后再来是四重攻击，应该也没有用。再来是这一个，感觉也是只有死神改有用，其他感觉都还好。好，然后看一下这个战斗精通爆伤减 5% 这个 nerf， 然后神音刺激不提供攻速，因为不吃障术，所以这个没差。那死神一样增强，感觉还行。那这个减一效果光环看来是提升遍地性，这个还好。那死神的话，这个又改强了。那黑魔祭坛的话下修，那他就说 Destiny 改版之后变太强，所以进行小幅下修，那还行啊。那看完之后简单统整一下，就是爆伤减 5%， 然后黑魔祭坛这一招被改烂，伤害被调低，但是死神的效果，死神伤害被调高，大概是这样。那我自己是觉得应该是没有改烂啊，但应该也没有改强，应该算刚好平衡，我觉得。但是 Ignatian 那个版本真的改烂太多了，所以老实说，我觉得这个职业目前它的强度应该算普通，不算强也不算烂。然后之后韩版就开放了这个六转消息，那六转消息根据以往的经验啊，这个职业强度一定是大洗牌，之前很烂的职业都有可能会突然冲到上位，都有可能。所以让我蛮期待炼狱巫师有没有机会来个大翻身。但我不得不说，每一次只要我期待的东西都会让我失望，所以一开始我抱着不要太期待的心情去等这个，不管是大陆论坛啊还是韩国论坛释放出来玩家算的这个技能倍率之类的。那在特效的方面呢，我是非常的满意啦，不知道你们自己职业的特效你们满不满意，这我就不知道了。但大家就最常看两点嘛，第一个是特效你喜不喜欢，再第二个是倍率。但有些人可能比较喜欢倍率，他那个特效再丑都没差，伤害够高就好。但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想，你们也可以在留言分享给我。那接下来就是重点了，在大陆论坛跟韩国论坛呢，目前有流出两个伤害趴数的表给大家看一下。但我必须说你们不要太认真，就简单看一下，这个我猜应该没有统整到很完全，并且都是韩国测服的数据啦，所以后续怎么改就不知道了。好，那先给大家看，这个是在大陆论坛上，然后我把它翻成中文的数据。那其实它版本有非常多，像是这个版本第一名是影月嘛，那之前我看还有版本第一名是凯英什么之类的，所以真的就大家看看就好。但毕竟这部影片是在讲炼狱巫师嘛，那我想说的重点是，我看了三个版本，那这个炼狱巫师都在伤害表的前五名，并且伤害量都是136万5000%的伤害，所以看了三个版本，炼狱巫师的伤害趴都一样，就代表说炼狱巫师应该就是那个技能倍率应该是很好算，所以我看三个版本都一样，那就意味着只要原厂不动炼狱巫师的这个趴数伤害，那我觉得炼狱巫师应该是要起飞的，应该是又要回 T1 法师的。那这些都还是韩国侧服啦，会不会侧服看炼狱巫师不爽又把它改烂，那也是有可能，所以一切都不好说。那这就是简单分析一下这个 S 改炼狱跟六转之后的走向啦。那
大家有没有看到我的炼狱巫师呢？买了一个死亡收割者。不得不说，炼狱巫师就应该要装这把武器。以前我的炼狱巫师就是买了这把死亡收割者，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如果说聊天室有一样在玩炼狱的啊，这个死亡收割者必买。当初这个死亡收割者大概只要一两千，但我买的时候要5000块，所以它涨价了。物以稀为贵，可能是应该已经没有太多人拥有这个东西了，所以没想到它现在已经贵了2倍以上，有点猛。但我还是把它买下来了。然后再来是我的创世武器也有进行一波更新，之前是第二排40B，但我现在洗到了80B。哎，我老实说，我真的超开心，给大家看一段这个 VCR。真的变80B13模啊，人是，感觉很有机会。我的运气大家看得见的，我觉得。我们先来第一洗 ，Go！ 刚刚我可以锁两排啊，我是锁两排啊，力量13，就锁两排啊。干，我不管，我要选下面的，我不爽了。下面有智力，来第二洗 ，Go！ 80B13魔，哇哇，爽啊，爽啊！哇，80B 爽哎！你怎么看？80B 耶、欸，我可以洗结合方块嘞、欸，我可以上广嘞、欸，来上广，狗才玩炼狱 S， 使用恢复方块在旷世长杖上设定强大的潜能，各位观众，设定强大的潜能，是毕业的，我真的觉得红石带来了很多奇迹耶、欸，这个80B 也太爽了吧，两颗哎，两颗就出了。好了，那也分享完这个炼狱的近况。我是觉得我的炼狱巫师最近真的蛮认真玩的，我一直有在慢慢的强化它，但是又不强化的太快。这样子的话，应该可以玩蛮久的啦，应该就不会再进了炼狱。好了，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啊！喜欢我的影片，就帮我按赞、订阅、分享。那你有什么对炼狱巫师的这个想法啊，都可以底下留言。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拜。